ナモタスバグワトアラハトサマサンブタス。ナモタスバグワトアラハトサマサンブタス。ナモタスバグワトアラハトサマサンブタス。菩萨圣愿的四缘、四因和四力，大菩提乘之道，所行障住杂论。六，什么是波罗蜜的条件？由于戒成就，他受诸有情喜爱、欢喜、敬重、尊敬，是指则二劝诫说柔软语的呵责者。这句又可译为由于戒成就，它是指责二劝诫说柔软语的呵责者，因而受诸有情喜爱、欢喜、敬重、尊敬。由于持戒，该善知识受有情众生的喜爱、欢喜、敬重、尊敬，而且他是指责恶者、劝诫者，能说忍受劝导语者。喜爱毗尤是指由于具有非常清净的戒成就和非常清净的见成就，因此受喜爱，可受喜爱。就如《法句经》所说的，具足戒与见，住法悟之地，完成几道业，世人喜爱他。或者喜爱是指敬爱及想见、想礼敬、想供养他必需品之意。摩那婆欢喜也可译为可意。敬重嘎鲁就如石散般有分量，应被敬重。尊敬巴瓦尼尤是指以有禅定等上人法而应被尊敬。劝诫瓦他是指看见对方懒惰等行为，在责备后以教诫来规劝对方的行为或习惯。或者劝诫是指先使自己拥有适合劝说的无法后，为了拔济帮助同患行者而进行规劝。无法即是佛陀在律藏中教诫的，当比丘想要责备他人时，自己应具有这无法才可以指责他人。一、事实而不以不事实；二、真实而不以不真实；三、柔软而不以粗暴；四、以利益而不以无利益；五、慈心而不以嗔心。说柔软语 Vacchana Kammo 也可译为说能忍受劝导语，是指因某事想要规劝同患行者时，先使对方顺从或容易接受，让他了解情况，或使他恭敬信服，即能忍受劝导的话语，能忍受劝导语。同患行者对出家人来说有五种同患行者，即比丘、比丘尼、在学你，古意为视叉摩那、沙弥和沙弥尼。所以同患行者是指出家同道。或者说柔软语是指在赞扬法时，使他人无法动摇或无法辩解后，在使对方能容忍的情况下询问和劝诫，说能忍受劝导的言语。
以上是在解释善友或善知识的第二种特质德行，即具有戒持戒。由于多闻成就，他从事开示深奥之法，为诸有情带来利益与安乐。由于多闻善知识，经常开示能带给有情众生利益与安乐的深奥之法，这是在解释善友或善知识的第三种特质德行，即具有多闻。由于舍成就，他少欲知足，远离不杂处。掐割舍通常是指施舍放舍，但在此有舍离出离远离之意。由于拥有舍，善知识少欲知足，远离不与众人杂处，不执着五欲之乐。这是在解释善友或善知识的第四种特质德行，即具有舍。由于精进成就，他花钱精进，为诸有情的利益而行道。由于精进，善知识经常致力于利益有情众生，经常为了有情众生的利益而努力。这是在解释善友或善知识的第五种特质德行，即具有精进。由于念成就，他对无过失之法现起念。由于拥有正念，善知识经常对无过失的善法现起正念，不忘失行善。这是在解释善友或善知识的第六种特质德行，即具有念。由于定成就，他不散乱，心得定。由于拥有定，善知识的心经常专注而不散乱。这是在解释善友或善知识的第七种特质德行，即具有定。由于会成就，他无颠倒的了知。由于拥有智慧，善知识能如实知见诸法。这是在解释善友或善知识的第八种特质德行，即具有慧。他以念探查善不善法的去向，以慧如实知诸有情的有利和不利，以定而心在此专一，以精进遮止有情不利，促进有利。因此说，善知识以正念检视善业和恶业的果报，经由智慧如实了知有情众生的有利和不利，以定力保持稳定的心，经由精进制止有情众生的不利，远离不利，并促使有情众生有利向善。如佛陀在增支部开示说，喜爱敬重尊敬劝诫而说罗软语，进行深奥的开示，并不与非处结合。这是佛陀在增支部开示应亲近具备七法的善友中，善友善知识所具备的七法。其中前五法我们已经解释过了。进行深奥的开示是指开示四圣谛、缘起等法，或开示少欲、知足、远离等其他深奥之法。并不与非处结合，是指不将非法说为法，不将非律说为律，只阐明法与律，不应做不该做的无益之事。一指具备如此诸德的善友，大是完全的
净化自己的清衣子成就，在衣乐和家行及清净后，具备了四力，只在不久即统合八支，在表明大圣愿时，助力于菩萨位，不退转法，必定三菩提的彼岸。清净并依止拥有这八种特质德行的善知识，菩萨努力使自己的清依止成就达到完全清净，经由持续的努力，菩萨获得明净的智慧和非常清净的身与业，因此具备四力。不久之后，他结合并拥有被受记的八个条件，在成功的发大圣愿后，成为真正的菩萨。从此以后，他必定去向成佛的终点，不会改变，不会退转，必定证得佛果。三，此四力为：一，内力，以依靠自己之力和对法的尊敬，喜乐并一向依乐于请向三藐三菩提。大士自增上，以禅为助力，成就其圣愿，圆满波罗蜜后，证得三藐三菩提。关于大圣愿的四种力，第一种力为念智之力，即依靠凭借自己之力，是指依靠自己之力和对法的尊敬，即上述四缘中的第四缘，喜乐并完全倾向于成就佛果。菩萨以自己为主导，以修于为恶的禅死为助力，发成佛的大圣愿，修习并圆满波罗蜜，最终证得佛果。二，外力，依靠他人，喜乐并一向依乐于请向三藐三菩提。大士世间增上，以慢为助力，成就其圣愿，圆满波罗蜜后，证得三藐三菩提。第二种力为外力，即依靠凭借他人之力或外在之力，是指依靠他人之力或外在之力，即上述四缘中的前三缘，喜乐并完全倾向于成就佛果。菩萨依靠外界或重视世间，以自尊和慢为助力，认为我是完全有能力证得佛果的人，发成佛的大圣愿，修习并圆满波罗蜜，最终证得佛果。三，清衣止力，以清衣止成就，喜乐并一向依乐于请向三藐三菩提。大士力根戒明净，依靠念运用此力，成就其圣愿，圆满波罗蜜后，证得三藐三菩提。第三种力为清衣止力，是指以清衣止成就，即上述四缘中的第四缘，喜乐并完全倾向于成就佛果。菩萨拥有敏锐的性能五根，明净的诸戒，依靠正念，再运用此清衣止力，发成佛的大圣愿，修习并圆满波罗蜜，最终证得佛果。四，加行力，具足三藐三菩提的适当精进，使恭敬并持恒的修善，那是加行清净，运用此力，使不间断，成就其圣愿，圆满波罗蜜后，证得三藐三菩提。第四种力为加行力及精进力，
是指具有适当且足以证得佛果的精进力，恭敬且持续不断的努力修集善法。菩萨身与清净，运用此精进力不断的修集善法，发成佛的大圣愿，修习并圆满婆罗蜜，最终证得佛果。如此以具足这四缘、四因和四力为起始，然后达成统合八支，进而发圣愿，而此圣愿是形成诸婆罗蜜根本原因的条件。具备了这四缘、四因和四力的基础，然后再修到圆满被受记的八个条件，接着菩萨发成佛的大圣愿，此圣愿是形成所有婆罗蜜的基本条件。由于转起该圣愿，大士助力于四不可思议未曾有法。一，以爱心骗取一切有情众，犹如爱自己的亲生儿子。由于升起成佛的大圣愿，菩萨便拥有四种不可思议未曾有法。第一种不可思议未曾有法为，以喜爱之心对待所有有情众生，就如对待自己亲生的孩子般。二，其心不因儿子的杂染而染污。第二种不可思议未曾有法为，他的心不会因为孩子般的有情众生而受影响，不会因此生起烦恼，而是保持平静无染。三，其意乐与家行都在为诸有情带来利益与安乐。第三种不可思议未曾有法为，他的倾向所作所为都在为有情众生带来利益与安乐。四，而且自己的成佛之法越来越增长与成熟。第四种不可思议未曾有法为，他所修的菩提之量越来越提升，越来越成熟。由此四不可思议未曾有法，大士具备转起滋养快乐助缘的最广大功德流和善流，成为值得诸有情供养最上恭敬处以及无比的福田。由于升起这四种不可思议未曾有法，菩萨拥有最殊胜的功德流、善法流，带来快乐的助缘，值得接受有情众生供养，致以最高的恭敬，是无比的福田。当知如此诸多功德、诸多利益的大圣愿，是诸婆罗蜜的条件。如此大圣愿有很多功德、很多利益，是所有婆罗蜜的条件。萨度萨度萨度。